熟悉的旋律，熟悉的声音，没错，刘德华回来了，演唱特别版《恭喜发财五福来》。我恭喜你发财，我恭喜你精彩，祝好的请过来，不好的请走开，礼多人不前导的舞狮版还有完整版的 MV 都没有见到刘德华，不过没关系，刘德华用歌词晒恩爱，超级甜蜜。我家有双亲一个太太，加一个活泼小孩，温暖与我同在。从歌词中可见他和老婆朱丽倩的甜蜜情，一家也好幸福。恭喜发财，请走开，礼多人不怪。时隔十二年重新改编，刘德华亲自参与填词，也宣布重新复工。2018年圣诞节将从香港出发，巡回演唱会一路唱到快。